佛说，家宅有灵，业气随身，意象现则是恒生有缘的师兄师姐。你是否也曾被家里突然出现的怪味一因扰得心神不宁？明明门窗紧闭，却飘来似霉似焦的异味，通风数日也散不去。分明家中无人，寂静夜里却传来拖拽声、敲门声。起身查看，又空无一人。别只当是巧合或灵异，这些反常背后藏着家宅气场紊乱、业气积聚的灵性真相。今天这期影片，咱们就从佛学视角拆解这些异象，教你识别业气外显的信号，再分享能涤净家宅的清净法门与功德转化之法，帮你把失衡的气场拉回清明，让家重新成为护佑身心的吉祥之地。家宅一生亦为缠业气，扰场失静然，经法加持，功德转重归祥，和福绵延。你是否曾在深夜回家时，推开家门就闻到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怪味，像潮湿的霉味里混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焦糊气，开窗通风半天也散不去？又或者明明家里没人，却总在寂静的夜晚听到客厅传来轻微的拖拽声，厨房水龙头滴答响，起身查看却什么都没有。别不当回事，有些家不是鬼来，是得境而灵入。这股说不清道不明的异常，或许正是你家气场失衡、业气积聚的信号。今天这期影片，咱们就好好聊聊家里出现怪味异因背后的灵性真相，帮你找到破解之道。首先，咱们得先弄明白，家里那些让人不安的异象，到底都有哪些种类，又分别对应着怎样的气场问题。很多人遇到的第一种情况，就是突然出现的怪味，而且这种味道特别挑人，有时候自己能闻到，家里其他人却毫无察觉，甚至请来朋友帮忙闻，对方也说空气很正常。这种时候，你可别怀疑是自己嗅觉出了问题，从灵性角度来说，这很可能是你家隐性业气外显的信号。我曾遇到过一位原主，他跟我说，他家主卧里总是断断续续出现一股类似旧书发霉的味道，尤其是在他情绪低落的时候，那股味道就会特别明显。一开始他以为是衣柜里的衣服没晒透，可把所有衣服都拿出来清洗晾晒后，那股味道还是存在。后来他请了一位有经验的师傅去家里查看，师傅说，那股霉味其实是她家积累的负面气场在物质层面的显现。因为她和丈夫长期在外地工作，家里很少有人居住，阳气不足，导致负面能量不断积聚，而主卧又是家里气场相对薄弱的地方，所以负面能量就最先在那里以怪味的形式表现出来。除了这种挑人的怪味，还有一种怪味更让人难以忍受，那就是突然出现的带有刺激性的异味，比如类似硫磺的味道、腐烂的气味，而且这种味道往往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让人抓不住踪迹。有位住在老小区的原主就跟我分享过他的经历，他家住在1楼，有一次周末他在家打扫卫生，突然闻到一股浓烈的腐烂味，像是死老鼠的味道。他赶紧在家里各个角落寻找，衣柜、床底、厨房橱柜都翻遍了，也没找到异味的来源。可就在他准备放弃寻找，坐在沙发上休息的时候，那股腐烂味又突然消失了，就像从来没出现过一样。这种情况连续出现了1个多星期，让他心神不宁，甚至开始怀疑家里是不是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。后来经过了解才知道，他住的那栋楼建成时间比较久，楼里的下水管道老化严重，而他家楼下曾有一位老人去世，家属在处理后事时，有一些负面能量附着在了老化的管道上，随着管道里的气流流动，这些负面能量就偶尔会飘到他家，形成了那股时有时无的腐烂味。这种异味的出现，往往意味着家里的气场已经受到了外界负面能量的侵扰，若是不及时化解，
很容易影响家人的身体健康和运势。说完了怪味，咱们再说说家里常见的异音。第一种异音就是无人自响的声音，比如家里的门明明已经关好锁死，却突然听到门轴转动的吱呀声；客厅里的吊灯没有任何风吹动，却传来轻微的晃动声；甚至在安静的夜晚，能听到卧室窗外传来类似有人走路的脚步声，可拉开窗帘一看，外面空无一人。有位原主就遇到过这样的情况，他刚搬进新家没多久，就经常在凌晨2、3点的时候，听到客厅传来咚咚的敲门声。每次他被敲门声惊醒，小心翼翼地走到门口，通过猫眼查看，外面都看不到任何人影。一开始他以为是邻居恶作剧，可跟邻居沟通后，邻居都说没有半夜敲门的习惯。这种无人自响的异音，从灵性角度来看，其实是家里灵性空间被干扰的表现。咱们生活的空间不仅仅是物质层面的，还有一个看不见的灵性空间。当家里的灵性空间平衡时，我们不会感受到任何异常，可一旦有外界的灵性存在闯入，打破了这种平衡，就会通过各种声音来传递信号，而无人自响的声音就是最常见的一种。还有一种异音比无人自响更让人不安，那就是有规律的重复声。比如每天固定在某个时间点，家里就会传来类似钟表滴答的声音，可家里根本没有这样的钟表。或者厨房的抽油烟机明明已经关掉电源，却在每天晚上10点左右自动发出嗡嗡的低鸣声，持续几分钟后又自动停止。我认识一位开茶馆的原主，他的茶馆2楼有一个储物间，每天晚上打烊后，储物间里就会传来哗啦哗啦的翻书声。他一开始以为是老鼠在里面捣乱，就放了捕鼠笼，可连续放了1个星期也没抓到老鼠，而那翻书声还是每天准时出现。后来他请人去储物间查看，发现储物间里放着一批他从旧书市场淘来的古籍，这些古籍年代久远，上面附着了一些旧主人的灵性信息。到了晚上，这些灵性信息活跃起来，就形成了那有规律的翻书声。这种有规律的重复声，往往是因为家里存在带有旧灵性信息的物品，这些物品打破了家里原有的灵性平衡，从而产生了异音。了解了家里常见的异象分类后，咱们就该说说最关键的部分——供养清净法门，帮大家化解家里的业气，恢复气场平衡。首先要跟大家说的第一个法门就是清水供养法，这是最简单也最有效的一种清净法门，适合所有原主操作。具体的操作方法很简单，你需要准备一个干净的玻璃杯，最好是透明的，这样能清楚地看到水的状态。然后在杯子里装满干净的自来水或者矿泉水，注意不要装得太满，以免溢出。接下来你要找一个合适的摆放位置，这个位置最好是家里的客厅或者玄关，这些地方是家里气场流动的关键区域，而且要避免阳光直射和灰尘过多的地方。将装满水的玻璃杯放在选定的位置后，你需要双手合十，对着玻璃杯默念：愿此清水涤净家宅，消除业气，气场清明，默念3遍即可。之后每天早上都要更换一次清水，更换下来的水不要随意倒掉，可以用来浇花或者拖地，这样既能避免浪费，又能让清净的能量继续滋养家宅。有位原主尝试过这个清水供养法，他之前家里总是有一股若有若无的霉味，尝试了很多方法都没效果，后来听说了这个法门，就按照方法操作起来。刚开始的几天他没感觉到明显的变化，可坚持到第7天的时候，他发现家里的霉味淡了很多，而且自己的心情也变得舒畅了不少。
他继续坚持每天更换清水，1个月后，家里的霉味彻底消失了，而且家人之间的关系也变得更加和睦。之前经常因为一些小事吵架，现在很少发生矛盾了。这就是清水供养法的神奇之处，它通过清水的纯净能量，慢慢涤净家里的负面业气，让家宅的气场恢复清明，从而改善家人的生活状态。除了清水供养法，还有一个非常有效的清净法门，那就是檀香净化法。檀香在佛教中一直被视为清净、吉祥的象征，它的香气能够驱散负面能量，净化气场，还能让人的心神平静下来。操作檀香净化法时，你需要准备天然的檀香，最好是线香，避免使用含有化学添加剂的檀香，因为化学添加剂不仅会影响净化效果，还可能对身体造成伤害。首先，你要将家里所有的窗户打开，让空气能够流通，这样有利于负面能量的排出。然后，点燃1根檀香，双手持香，从家里的玄关开始，按照顺时针的方向，依次走过客厅、卧室、厨房、卫生间等各个房间。在每个房间停留的时候，要将檀香举到与胸口平齐的位置，缓慢地转动，让檀香的香气弥漫到房间的各个角落，同时在心里默念：檀香引路，净化家宅，驱邪避煞，平安吉祥。每个房间默念3遍，整个过程要保持心态平和，不要急躁。当你走完所有房间后，将剩余的檀香插在香炉里，放在客厅的正中央，让它自然燃烧殆尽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在檀香燃烧的过程中，家里要有人在旁边看护，避免发生火灾。檀香燃烧完后，不要马上关闭窗户，让新鲜的空气在屋里流通半个小时左右，再将窗户关上。有位原主家里之前总是出现无人自响的门轴转动声，用了檀香净化法后，不到1个星期，那奇怪的声音就消失了。他跟我说，每次点燃檀香，闻到那醇厚的香气，心里就会特别平静。之前因为异音带来的焦虑感也慢慢消失了，而且家里的气场也变得特别舒服，让人感觉很安心。除了上述2种法门，绿植旺运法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它不仅能净化家里的空气，还能通过植物的生机能量，改善家宅的气场，化解业气。在选择绿植的时候，有几个要点需要注意。首先要选择生命力旺盛的植物，比如绿萝、吊兰、富贵竹等。这些植物不仅容易养活，而且具有很强的净化能力和生机能量。要避免选择带刺的植物，比如仙人掌、仙人球等。这些植物的气产比较尖锐，容易引发家人之间的矛盾，还可能会加重家里的负面能量。其次，绿植的摆放位置也很关键。客厅可以摆放1盆富贵竹，象征着富贵吉祥，还能增强客厅的气场。卧室可以摆放1盆吊兰，吊兰的香气清新，有助于提高睡眠质量，还能净化卧室的气场。厨房可以摆放1盆绿萝，绿萝能够吸收厨房的油烟味和负面能量，让厨房的气场更加清净。在养护绿植的过程中，要注意及时浇水、施肥，保持绿植的健康生长。因为枯萎的绿植不仅没有净化气场的作用，还会释放出负面能量，影响家宅的气场平衡。有位原主家里之前因为夫妻经常吵架，导致家里的气场特别压抑，还出现了一股淡淡的异味。后来他在朋友的建议下，在家里摆放了几盆绿萝和吊兰，每天精心照料。没过多久，他发现家里的异味消失了，而且夫妻之间的矛盾也减少了，家里的氛围变得越来越温馨。这是因为绿植的生机能量能够驱散家里的负面业气，让家宅的气场恢复平衡，从而改善家人之间的关系。
掌握了供养清净法门后，咱们还需要了解一些功德转化建议，这样才能从根本上化解家里的业气，让家宅的气场长期保持清明吉祥。首先要跟大家说的第一个建议，就是日行一善，积累功德。佛教讲究因果循环，家里出现业气过重的情况，往往与家人之前积累的负面因果有关，而通过日行一善，积累正面功德，就能逐渐化解这些负面因果，从而改善家宅的气场。日行一善的方式有很多，比如每天出门时，看到路上有垃圾，顺手捡起来扔进垃圾桶；看到需要帮助的老人或小孩，主动伸出援手；在公交车上给孕妇老人让座等等。这些看似微不足道的小事，却能积累满满的功德，久而久之就能转化家里的负面业气。有位原主，他家之前总是出现各种异象，怪味异音不断，家人的身体健康也受到了影响，经常生病。后来他听师父说，要多做善事，积累功德，才能化解业气。于是他开始坚持日行一善，每天都会做一件帮助别人的小事。一开始他没感觉到明显的变化，可坚持了3个月后，他发现家里的异象越来越少了，家人的身体也慢慢恢复了健康，不再像以前那样容易生病，而且他自己的心态也发生了很大的变化。之前总是很急躁，容易发脾气，现在变得越来越平和，遇到事情也能冷静处理。这就是日行一善积累功德的力量，它不仅能转化家宅的业气，还能改变个人的心态和运势。第二个功德转化建议，就是诵经祈福，加持家宅。在佛教中，经文具有强大的正能量和加持力，通过诵经，可以将这种正能量传递给家宅，驱散负面业气，保佑家人平安吉祥。适合用来加持家宅的经文有很多，比如心经、金刚经、大悲咒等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和缘分选择合适的经文。诵经的时间最好选择在早上或者晚上，这2个时间段家里的气场相对安静，有利于集中精神。诵经前要先将家里打扫干净，保持环境整洁，然后点燃一炷香，双手合十，对着家宅的各个方向拜一拜，表达自己的恭敬之心。接下来就可以开始诵经了。诵经时要保持声音清晰，语速平稳，尽量不要念错字、漏字，同时要用心去感受经文的含义，让自己的心神与经文的正能量相连接。诵经结束后，要双手合十，默念祈福语，愿以此诵经功德加持我家家宅，消除业气，家人平安，吉祥如意。然后将香插在香炉里，让它自然燃烧殆尽。有位原主，他每天早上都会在家中诵经，一开始只是为了让自己的心静下来，可坚持了一段时间后，他发现家里的气场变得特别好，之前偶尔出现的怪味再也没有出现过，而且家人的运势也变得越来越好。他的儿子之前学习成绩一直不好，后来成绩慢慢提升，还考上了理想的大学。他跟我说，每次诵经的时候，都能感觉到一股温暖的能量包裹着自己，家里的氛围已变得特别祥和，这种感觉让他特别安心。第3个功德转化建议，就是广结善缘，传递正能量。家宅的气场不仅仅受家人自身能量的影响，还与外界的能量息息相关。如果我们能广结善缘，多与正能量的人交往，多做有利于他人和社会的事情，就能将更多的正能量吸引到家里，从而进一步改善家宅的气场，化解业气。广结善缘的方式有很多，比如积极参与公益活动，去敬老院看望老人，给贫困地区的孩子捐赠书籍和衣物。在生活中多关心身边的人，
遇到别人有困难时，主动提供帮助，与邻居友好相处，互帮互助，营造和谐的邻里关系等等。有位园主，他之前因为工作原因，很少与邻居交往，家里的气场也比较沉闷，还经常出现一些小的异象。后来他改变了自己的生活方式，主动与邻居打招呼，遇到邻居需要帮忙，比如搬运东西、照看孩子等，他都会主动伸出援手。慢慢的，他与邻居之间的关系变得越来越融洽，经常会有邻居来家里做客，分享一些自家做的美食。随着家里来往的人越来越多，他发现家里的气场变得越来越活跃，之前的异象也消失了，而且他的工作也变得越来越顺利，遇到了很多贵人相助。这就是广结善缘的好处，它能让我们吸引到更多的正能量，从而改善家宅的气场和个人的运势。第4个功德转化建议就是定期忏悔，净化心灵。在生活中，我们难免会因为一时的糊涂或者自私，做出一些伤害别人的事情。这些事情会在我们的心里留下负面的印记，积累负面的业气，进而影响家宅的气场。定期忏悔就是要我们正视自己的错误，反思自己的行为，通过忏悔来净化自己的心灵，消除负面的业气。忏悔的方式很简单，你可以在每天晚上睡觉前找一个安静的地方，闭上眼睛，回顾自己一天的行为，想想自己有没有做过伤害别人的事情，有没有说过不当的话，如果有，就在心里真诚地向对方道歉，请求对方的原谅，同时发誓以后再也不会做类似的事情。有位园主，他之前因为与同事发生矛盾，在背后说了同事的坏话，导致两人的关系变得非常紧张，而且他发现家里的气场也变得特别压抑，经常出现一些奇怪的声音。后来他在师父的指点下，开始定期忏悔，每天晚上都会反思自己的行为。当想到自己说同事坏话的事情时，他在心里真诚地向同事道歉。过了一段时间，他主动找到同事，当面承认了自己的错误，两人冰释前嫌，重新成为了好朋友。而他家里的气场也慢慢恢复了正常，那些奇怪的声音再也没有出现过。这说明定期忏悔能够净化我们的心灵，消除负面业气，不仅能改善人际关系，还能让家宅的气场变得更加清明。咱们说了这么多关于家里出现怪味、异因的原因，以及化解的法门和功德转化建议，相信大家对家宅气场和灵性平衡有了更深入的了解。其实，家宅就像我们的第2个身体，它的气场状态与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。只有保持家宅气场的清明吉祥，我们才能拥有健康的身体、和睦的家庭和顺利的运势。好了，这期影片到这就结束了。大家对此有什么看法？可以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欢迎点个订阅，您的订阅是我持续分享的最大动力。我们下期再见。